看这个夏天还有谁没看过航母的烟花秀？这也太漂亮了吧！航母夏日焰火音乐节，暑期每周末都有60分钟精心设计的烟火季演出，狂爆整个夜晚。推荐大家下午2点入园，带上旅游护照走俄罗斯风情街，满满的异国风情啊，可以拍照打卡，还有各式各样的俄罗斯美食及工艺品，还有这个主题雪糕也特别可爱。在俄罗斯风情街不要忘了下午3点还有飞车特技表演，感受一下《速度与激情》的现场演绎。下午4点半在航母脚下还有实景的海战演出，航母风暴堪比好莱坞大片，真的时间表一定要收藏好。看完表演我们就直奔航母啦，沿着水边的足迹体验航母的作战及生活场景。我们顺着游览方式从底层到甲板层，在这里我们可以吹着夏日的晚风，看夕阳和日落。夜幕降临，我们艳遇航母音乐节正式开启啦！这可是京津冀地区超大沉浸式音乐烟火秀，以焰火为美融合声电、光及音乐的沉浸式大型烟火演出。这个假期赶快带上你的宝贝儿来航母看烟花秀吧！